迎大家来到幼化教育油画公开课的课堂，欢迎大家。我刚一上来就小波浪就问我五一去哪玩了，哎，你这是哪壶不提这个叫什么来着，那个接哪壶。你们五一都出去玩了哈，我五一的话因为幼化搬迁新的场地，所以我五一五天都在加班，都在收拾东西，是不是特别惨？你们要恭喜一下我们幼化终于搬迁了吗？幼化今年是2021年，幼化创业已经是第6年了，虚岁6岁。然后在第6年的时候，幼化因为得到了我们网络上全球各地好朋友们的支持，粉丝的热爱与信任，所以支撑起让我们哈还是有一点点薄利的，让我们5年终于买了自己的办公楼，大概是500多个平方哈，将近700个平方。从去年到今年上半年就一直是在装修新场地的。你们要看一下我们的新家吗？想不想看一下新家是什么样子的呀？想不想看一下？可以给大家欣赏一下哟。终于幼化有个家了好想有个家哈，终于我们幼化有个家了。给大家看一下办公楼的外观，还没有见到，我下次给大家拍好不好？外观还没有见到，我下次给大家拍。你像这是实景图哈，我前两天已经收拾好了的，这是实景，这是一个会客区。等哪一天你们来长沙的幼化打卡来玩的时候，我就会在这个区域招待你们。这是我们同学送我们的花篮啊，这个就是我哈，这个美少女就是我。你看这里有个雕塑，特别的好看，还没有收拾完，这5天一直在收拾。前面头1天半我是在收拾库房，这是我们幼化的库房。然后呢，我们办公场地的这个效果图给大家看一下，这是我们的前台，所以以后你们来幼化第一映入眼帘的就是这里然后这个咱们前台的，你看前台往右边是我们的一个会议室，所以有没有想要来幼化上班的有想要来幼化上班的吗？你要是来幼化面试的话，那我就是在这里面试哦。好，这是我们刚刚给大家看到的我们这个会客区啦。好，会客区的左边就是我们幼化的创始人山羊老师的办公室，总经理办公室哦是不是可洋气啦？人家也是拥有了自己办公室的人啦。那这是我们总经理办公室的这个陈列哈，是不是非常的大气？你怕面试不通过？哎呀，面试实在通不过，我就给你走个小后门嘛。咱俩什么关系？是不是？大家都是姐妹。这是小波浪的口头禅，大家都是姐妹。好，这也是我们的一个小小的休息区，这里是一个饮水机，然后从这个长廊往里边走就是我们的办公区了，这是我们的一个会客区，从长廊往里边走，这是我们的这是一个多媒体的功能室。那这个地方是我们的办公区，这一排就是你们所熟悉的幼化，你们最了解或者说跟我们沟通最多的教职部。我们幼化有很多讲师嘛，有很多课程，你像今天上的是油画课，还有彩铅课啊，水彩、国画、书法、素描、插画
等等的，只要是跟绘画相关的课程，油画都可以开设，因为油画我们是非常专业的。那这一条哈已经坐满了，现在是我们的讲师教职部。这是我们的一个茶水间，你们要是有机会来长沙玩的话，那我们就在这里也可以来稍微的喝个下午茶。那我们刚刚这个雕塑就是我刚刚拍照的地方，我就是在这个雕塑的地方给大家拍照的，拍了一个自拍。这是我们整个大的办公区，大概有70多个工位。好啦，带大家游览了一下我们油画的新场地。如果说大家对于油画这个场地非常期待或者非常喜欢的话，欢迎大家来现场打卡，好不好？要不要来？要不要来？要来的话敲个一。我们油画也是有家的人了哈。油画呢，从2016年开始成立到现在，我们的学员每年 VIP 学员大概会有2000人左右，公开课学员的话呢是数以万计。从业以来呢，真的是受到了大家的非常热爱的、非常热烈的欢迎跟信任哈，非常非常感恩。也是因为大家喜欢我们，所以在油画也能够好好学习，也能够完成自己的梦想。然后也因为油画有你们的支持嘛，我们油画从创业的第一个月就没有出现过亏损。最疫情期间最难的时候呢，就是收支平衡，没有什么利润。但是所幸因为我们一直是有口皆碑，教学质量、服务质量、口碑都做得非常好。只要是在油画学习过的学员，无论是公开课还是 VIP 课，就能够感受到我们对教育事业的热爱跟热情。不管是 VIP 还是公开课，都是希望能够好好的让大家感受到艺术带给你生活的改变，或者让你的生活变得更加美好一些。有这种感受吗？对啊，油画的每一位老师大家都非常喜欢，因为油画最注重的是师德，我们最看重的是一个老师他的品德，以及他是否真正热爱教育事业，希望把这个教育事业好能够当做生命中非常重要的事情。毕竟教育这个事情是非常重要的，传业受到解惑，咱们教育这个事情真的是容不得开玩笑，有人不得容不得是为了挣钱去做教育的。我们就是秉持着这样的一份初心，所以走到现在一直是一个非常好的状态，吸引了很多志同道合的小伙伴，不管是学员呐，还是我们的老师们呀，都非常的优秀。好啦，我们夸了一下自己，我们就开始到今天的课程啦。如果说是第一次来到我们课堂的小伙伴呢，就敲一个一，如果是老学员的话就敲一个二。在这个等待的时间，我来问一下大家，大家是在哪一年开始认识到油画的呢？油画就像你们手掌上的一个小孩一样，也像是我的小孩一样，真的是看着他去成长的。你们认识油画的时候，油画几岁了呢？更喜欢波波，比心，爱你。去年是2020年，陪伴优化一年了。好，第一次来的同学呢，要记得关注我们优化教育的微信公众号，因为我们今天所绘画的素材跟我即将完成的作品都会发在微信公众号上。在微信公众号上回复油画素材图或油画作品图，就可以获取今天上课的相关素材。那你们猜一猜我们今天要画啥呢？我觉得能答对这个问题的肯定是我们的铁粉了，因为每一次我们优化周末的公开课、免费公开课、直播的公开课都会在公众号上有推送，会把本周的绘画内容、上课老师、上课时间进行推送。所以想长期跟着优化学习的话呢，也要记得关注我们的优化的公众号，因为在里边我们会进行的上课推送，会进行上课的提醒。
好，小波浪，还有噼里啪啦，噼里啪啦 ，C Siri， 噼里啪啦。我们今天画的是星空，对，今天要复刻梵高的星空。还有谁答对了？我看一下，红也答对了。这段时间油画课特别多嘛，也还好吧。现在也就画了两张油画。因为是这样的，油画课程呢，它是一年开一次，所以六月份马上就要开课了，我必须得为我的油画课稍微的招一下生吧，这个事情还是要做一下的，对不对？因为我们油画课一年才开一次，如果我老躲在后面不出来给大家见见面呀，给大家宣传这么好的画种呀，那岂不是有点可惜？这么好的课程怎么能错过的呢？是不是呢？当然除了宣传课程之外，也希望给大家带来一些更好的作品，让大家也能够感受到不同画种不同绘画之间的这种美好。小影一见难了，欢迎。好，我们今天要画星空，今天的绘画主题是向大师致敬，临摹大师梵高的作品。我来看一下哈，我们叫做大师，今天要画的是向大师致敬，临摹梵高的作品。那我来考一下大家，大家有知道梵高的全名叫什么吗？有知道吗？梵高的全名，看看有没有答对的。波波，明年带抄写石吗？千华，你问我带不带抄写石？这个事情我没办法给你准确答复，因为我从去年结婚到今年，我一直是属于一个备孕的状态。如果说我备孕的状态不是很好的话，我就没办法代课。但是我备孕的状态或者说怀孕了比较好的话，那我就可以，所以我没办法给一个准确答复。很好，你看海浪公开课就决定报名了，非常棒。对，他叫文森特，看来大家都是艺术家哈，各位小艺术家们，看来对我们这个油画是非常了解的。他叫文森特·梵高，文森特一个点，梵高就是我们梵高的全名。那我再考一下，梵高是哪里人呢？看看有没有答对的。我们梵高长这样哈，你看一下梵高的长相，梵高是长这样的，这是他的自画像。哎呦天哪，你们都好优秀啊。对，他是河南人。小影、荷包蛋、还有皮皮流，还有我们没有改名字的同学，还有噼里啪啦，你们真的是太优秀了，看来真的是深爱艺术，深爱艺术无法自拔。还知道后来去了法国，哎呀太厉害了，还知道去了法国，看来是看过梵高的传记的。好，大家都太优秀了。那我肯定就知道了哈，大家看过梵高，听过梵高，也了解过梵高的平生，真的非常棒哈。如果是没有了解过的也没关系，你也别着急，待会我会带大家一一学习，一一了解，不要急。我私底下其实做了很多功课哈，毕竟要上课的话我肯定是要认认真真的给大家上课的。先是换一个好看的人物放在封面上给大家欣赏一下。好，在我上今天的这个课，然后我就做了半天的课件，然后我因为我很早之前我就看过梵高的传记，我在大学的时候，我是油画专业的嘛，我在大学的时候我就看过梵高的传记，然后在看梵高的传记的时候，我就觉得梵高的这个性格吧，有一点点固执，有一点点偏执。你们有看过梵高传记的，你们可以稍微了解一下梵高的性格，或者说你可以把你对梵高的性格的脸，就是你有一个什么样的印象，你可以打出来，看看我们有没有共同的地方。就我看梵高传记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人好像有点固执，然后他的就是很多人说他是有精神病嘛，有抑郁症，然后很冲动，但是我更加强烈的感受是觉得他有点固执，
然后所以我今天做课件的时候我就在想，我说梵高他是属什么的呀，他这么固执不会是属牛的吧你说我是不是也是闲的哈？我就去查了一下，结果果不其然他真的是属牛的梵高他是出生在1853年，那个时候是我们中国是属于清朝的时候，我查资料的时候我还看到是太平军进攻，就是攻打南京的那一年七月份，他真的是属牛的然后我还看到这个梵高是河南人不是河勒昂兰，河南不是河南然后呢他看到的性格标签里面我又发现了一个词叫热情，因为你们知道山羊老师就是白羊座嘛，我自己是狮子座，我是八月份狮子座，然后我跟白羊座星座是比较搭的，火象型星座嘛，都是属于比较热情激动冲动的一个星座，所以我就当时我又在想，我说梵高不会是白羊座吧，然后我一去查果然他又是白羊座看来我一个星座控哈，一算一个准我觉得太有意思了，我自己都可激动了，我说天哪这也太准了吧，可有意思了，是不是可有意思啊你们去看过梵高传记的就知道。好，为了给大家这个详细的讲解咱们梵高的一个平生跟经历，所以我是有做了很多私底下的工作的。好，但是我们今天的主题的话呢是临摹，我们今天的主题是临摹。那大家有没有好奇说画画为什么要临摹呀，是吧，我自己画我干嘛要临摹呢，临摹有什么好处呢，大家有没有这样想过的。大家有没有想过为什么要临摹呢，你们知道临摹有什么好处吗，我们学习画画为什么要临摹呀，为什么不能直接写生呀，为什么要临摹大师的作品呀，有没有思考过这个问题，思考过吗，为什么要临摹。对，临摹是一种另外的学习，我们临摹是另外的一种学习方式，它也是一个自纠自学的过程。小颖很棒啊，知道临摹是为了学习。那我们要有抱有目的性的去临摹一张作品，你像我们在学生时代我们去临摹的话，咱们去临摹一些大师的作品，而且一定要记住哈，有很多同学他对于线上教育不是很了解，或者对于一些临摹的知识不是很了解，他就会去临摹一些不是很知名的画家，或者说是一些网红画家的作品，那这一点我是不推荐大家的。大家在临摹的时候最好临摹大师作品，因为大师的艺术修养跟他的这个画面的构成还有画面的风格对于你来说是更加有利一些的，因为大师的作品它是非常的完整，或者说它是比较的完善比较的成熟的，我们叫做成熟，尽量是临摹大师的作品。临摹大师的作品呢是可以提高我们的艺术修养，同时最重要的是可以锻炼我们的思维能力。什么是思维能力呢，就我要通过画面去倒推，我要通过画面去了解一个，去追究这个画家在作画的时候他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他为什么要这样作画，他为什么要这样用色，他这样用色的原因是什么，我们要去追究这个东西。那追究这个东西其实我们用到的就是倒推的思维，所以它是可以训练你的思维能力的，对于绘画的思维能力这一点非常重要。记住了哈，咱们画画是要去倒推的，需要去锻炼自己的思维能力。等一下哈，我要调一下我的这个设备，我的对焦有点对不上。
我的今天这个设备好像有一点点情绪不是很稳定的样子，可能是因为要画梵高，画这么大师的作品，它有一点点激动吧。那你们会看到其实网络上画梵高星空的画家特别的多，然后有很多很多人去临摹过，去画过。那但是我今天就想给大家带来一些不一样的东西哈，我是从这个临摹的角度去带大家去思考，去反思，不是不能叫反思啊，去倒推我们画面的一个临摹的技巧跟方法。刚刚学油画起心之前，不知道起心之前线条都不知道咋练，不着急哈，我慢慢教你。我首先给大家说一下什么是不好的临摹方式，什么样子是不好的临摹方式，我给大家就是示范一下哈。首先呢，我们今天用到的这个材料呢，我用到的是一个油画框。那我们这个油画框，你看我这个油画框的颜色，它是一个帆布，它是一个帆布的颜色，或者说是一个棕色调。但是我们平常所看到的油画框是白色的，有没有发现这个问题？有没有？那我为什么今天要用这样的框子呢？留一个小疑问哈，留一个小问号，留一个小问号，待会儿肯定是有原因的。那我今天所用到的这个颜料呢，我用的是玛丽的油画颜料。我们画油画的时候呢，通常是咱们用到什么颜料我们就挤什么颜料，所以你们看红橙黄绿青，红橙黄绿青蓝紫七个色系里边，你看星空这张画它用到的什么颜色最多？告诉我它用到的什么颜色最多，大胆的告诉我。那它用到的颜色最多，那我们就要挤多一点。你看我就是用多少就挤多少哈。今天这个蓝色特别的多，然后我画的这个花也特别的大，挤了超级大一坨，超级大一坨颜料。看一下哈，这坨颜料有多大。这个是一个天蓝色。那我们蓝色有很多个哦，你看天蓝，还有群青也是属于蓝色，那我们就挤出来，挤在调色板上。我们画油画，我说了哈，通常是你颜料是现用现挤的，油画颜料一般你放个一周半个月它都不会干的，你一般来说一张油画你可以画很久。好，还有普蓝，普蓝的名字是我们小编哈，咱们油画的小编叫普蓝。你想这都是蓝色，要挤好多好多的蓝色，这些蓝色在我们画画的时候都会用到。今天的话应该是我有史以来最大的一张画，有史以来上课最大的一张画。这个画的话是50×60的框子。还会用到钴蓝，好多蓝色。挤颜料通常是根据你的画板的大小去决定的。画板大你就挤多一点，画板小你就挤少一点。那我们今天这么大个画肯定就要挤多一些，先把蓝色去挤了。好，黑色，你看好多的蓝色是吧，黑色挤一下了。其实挤颜料我是觉得是一个蛮解压的事情的，我特别喜欢挤颜料，非常解压。一般来说入门的颜料呢是油画颜料，油画颜料的玛丽会便宜一点点，不是很贵。好，挤完它的这些蓝色系，我就要开始挤它的白色。白色也是用的最多的颜料了，在油画里面每次挤白色的时候你就要挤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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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概是你正常使用颜料的一倍吧。颜料，你看白色颜料挤非常多。油画画材呢相对来说会复杂一点点，你们家里有油画画材的话敲一，没有的话敲二。对于油画画材
不是很清楚的同学，我建议你可以关注优化的微信公众号，然后在里面加一下我们的助理老师。助理老师的话，因为我前段时间录了一集针对性专门讲精讲油画材料基础入门的视频，你们找他去拿一下。加了还没有同意，昨天放假没有啊？我们昨天没有放假啊，是不是验证没通过呀？你要是没有通过的话，你就在微信公众号里面发条消息，把你的微信写上去，让我们的助理老师主动加你，好不好？我们优化的办公时间是朝九晚六，我们是早上9点上班，晚上6点下班，非常非常正常的办公时间。你看几颜料是不是非常治愈？这是柠檬黄，然后这个是土黄，再要加一点点少量的橘络黄。橘络黄其实也可以理解为它是一个橙色。看我今天用量是不是特别的特别的给力，特别的大方。同学们有没有？哎呀，我这个颜料贴到了，粘到了我的这个，好，橙色少要一点点。油画颜料它里面有很多油，所以你比如说你这个脏了的话怎么办呢？擦一擦就干净了，拿纸巾擦一擦就很干净了。还要用一点点的深红色，最后加一个紫色，我们这些颜色基本上就齐了。好，那有没有同学问，哎，你这个绿色怎么没有啊？我们还可以加一点绿色哈，绿色也是要一点点的。那你们依次看颜色的用量，有没有明显发现，像红色、橙色就是最少的，因为这个画面你几乎只能看到一丢丢一丢丢的橙色、黄色，是不是？是的话敲一。一定要记住，挤颜料一定要根据你的颜料用量来，你不要挤得很多。好，紫色的用量也是非常的少，就一丢丢，你看紫色就一丢丢。以前挤颜料的时候是不是就没有那么的注意多少关系，都是挨个挤的 一样多的，每一个颜色都是一样的，有过这种习惯吗？是不是好多同学其实以前都没有接触过油画，或者说自己没有画过？以前画过油画的话敲一，没有画过油画的话敲二。再找一个翠绿色，咱们就搞定了。有画过的，有没画过的，更多的是旁观的。当局者迷，旁观者清呀。好啦，咱们挤的颜料就搞定啦。那我们一般用油画用色的话呢，我们一般是买20色或者24色就够用了。但是很少说有一张画啊，油画很少说会有一张画能用到24个颜色，一般来说用到10几个颜色就够多了。1、2、3、4、5、6、7、8、9、10、11、12，你看我们今天所用到的颜色是12个颜色。好，那我今天所用到的这个框呢，我用的是一个，这个我是纯亚麻框，我给大家示范一下什么叫做不好的临摹方式。好，
所谓不好的临摹方式呢，他就是在画画的时候他不会去思考，看到画面是啥样他就画成什么样。你们可以在抖音啊、小红书呀、还有微博呀去看一下，各大博主有一些去临摹一些这种星空的步骤图或者视频。那这样子的人他在画的时候他是这样临摹的，你们看一下哈，首先去加一个这种蓝紫色的色调，比如说我调一个这种蓝紫色的色调是吧。好，我把天空这个地方就直接这样画出来，画成一大片一大片的。好，这个天空的话呢，它是有这种扭啊扭的形状。好，然后就像图啊，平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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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平图完之后，咱们的这个星空上面有一些笔触感是吧。好，然后再加颜色，这样子哎，点啊点啊点啊点。你们觉得这样子画对吗？觉得对的话敲一，不对的话敲二，或者这样怎么行怎么行都可以。那有一些其实老师在教学的时候他是这么教你们画临摹的作品的，那这样子的作品有什么问题呢？你们好奇吗？这样子对吗？这样子虽然说是可以画出跟星空一样的颜色，或者画出跟星空一样的效果，但是它真的存在咱们临摹一张画的意义吗？它有意义吗？其实这种绘画是完全没有意义的哈。第一个，它用的这个白色的底框是肯定不对的，因为在19世纪，梵高在画星空的时候，大概是大概是在1890年90年，可能是他在画星空的时候，年纪会大一点点的哈。画这个星空图的时候是在他36岁的时候画的，19世纪，那个时候是没有这样的白色框的。我们这种白色框是什么呢？是在这个底部上面，你像我们这个底部叫做亚麻布或者棉布，在这个布上刷了一层白色底料，这种白色底料我们叫做成品框。这个底叫做成品框哈，这种成品框的话它是白色的，所以你根本没办法高度的去还原梵高所绘画的思路，因为你底色不对，那么你画的这种笔触它的里面的颜色色相就不会对。那如果说你用的是白色的底框的话，那你就要干嘛？你就要在画面上整体去刷一个这种棕色底，我就要画一个这种棕色底，就做出这种底框的颜色，我可能就是要做出这种底框的颜色。那如果说我是这种白色的话，那我整体就要刷一层这种棕色底，这样子才能高度还原它的色调跟它的颜色。那我们是从什么样子去分析出这个画框哈？咱们这个梵高他的画框不是我们的现代画框呢？你们看他的绘画的边缘，他的绘画边缘是不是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种亚麻布的痕迹？是不是？是的话敲一个一，这应该才是正确的思路。所以当你去临摹一张作品的时候，你要去想，你要去观察，你要去看我画这张画是为了什么。仅仅只是临摹一张装饰画放在家里吗？仅仅只是这样吗？如果仅仅只是这样，就失去了你学习油画的意义了。我们一定要去研究，要去学，要去反思哈，这个画为什么会这样，为你要去思考。那我给大家理了一个临摹的方法，第一个方法，记住，你要了解画家的平生，要学会欣赏画家的其他作品。因为有很多同学不懂艺术的，他就想，哎呦，这个梵高画哪里好啊？一张画凭什么卖个几千万、几百万呀？那毕加索画的是些啥呀？莫奈的睡莲怎么画着不像睡莲呀？莫奈的这个日出印象怎么看着一点都不像呢？就是你不了解画家的平生跟他所处的年代，或者说他所处的创作环境，你就会发出这种很小白的声音。是不是曾经有过这样子的疑问？是的话你就告诉我，是不是有问到你的心坎上？
那这就是你既然喜欢画画，画画它除了喜欢画画哈，它更加往高深度走的话，我们叫做艺术创作，叫做这个艺术修养的提升。所以你除了喜欢画画之外，你想要有一些些成就，或者让自己真正让艺术对你的生活有一些改变，你是肯定要提高艺术修养的。艺术修养你就得去看一下美术史呀，了解一下大师们的生平事迹呀，了解一下他们的绘画风格流派呀，这是我们必须要了解的。所以临摹绘画是可以让你快速的提高艺术修养，让你快速的进入艺术，进入艺术这个圈里面的途径。因为我比如说我临摹梵高，我就会去看梵高的传记，我临摹莫奈，我就会去看莫奈的这个生平故事，或者说他的创作思路等等。所以我接下来要教大家的过程跟步骤，就是我会带着大家按照我们正常临摹专业绘画临摹的方法来走一遍。准备好了吗？准备好的话我们就开始咯。临摹你就要有意义，不能瞎临，瞎临的话是对你的绘画没有好处的，好，百害而无一利。那第一步我们要了解画家的生平，所以我们来简单的来看一下咱们梵高的人生是怎么样走过的呢。梵高呢，准备好了哈，我要来讲故事啦。刚刚说了梵高是属牛白羊座，梵高6岁到15岁的时候呢是他的一个学习期，是他的正常，就像我们上初中高中一样读书哈。16岁的时候他就开始在他叔叔的这个强烈推荐下接受了叔叔的安排的工作。叔叔应该是爸爸的兄弟吧，爸爸的哥哥或者弟弟吧。所以梵高也是一个家境比较好的一个少年，在少年时期就被家里安排了工作，也算是顺风顺水哈。现在包工作的这种事情可不多了。叔叔是爸爸的弟弟是吧？爸爸的哥哥叫什么？爸爸的哥哥叫什么？爸爸的哥哥叫大伯，是这样吗？梵高其实他家里条件挺好的啦，家里条件挺好的，然后又给他安排了工作。但是梵高一生非常坎坷，你们有看过梵高的传记的你就知道梵高的一生真的是堪称穷困潦倒。真的有点特别的不容易。我不应该笑哈，我应该有点对不起梵高，不应该这样子嘻嘻哈哈的讲。国外不分那么细，不分叔叔伯伯那么细是吗？但是梵高在工作一年的时候，他的叔叔就因为这个生病，就在公司里面的那个权利就失去了。所以梵高运气真的不大好，工作一年就遇到叔叔病重，然后靠山倒了，他的上司就打压他，用我们的话说就是给他穿小鞋，老是背后讨论他，背后说他的坏话，这种是办公室政治特别讨厌的地方哈，这种人特别讨厌。但是就在这种情况下，梵高还工作了6年，吓不吓人？6年之后才离职，当时呢他是22岁。就这一点我是非常佩服梵高的，我觉得在这样的工作环境下能够坚持这么久真的很厉害了，要是我这个暴脾气我早就离职了。对啊，22岁的时候离职的，工作了6年。你看他工作的第一年，16岁，17岁的时候就被上司穿小鞋，然后公司同事各种议论他，流言蜚语，各种，因为他是空降的嘛，是吧？是家里安排的工作，各种七七八八的，很惨的，是吧？但是他还坚持了6年哦，坚持了6年。可能是年代不一样，也有可能。然后他离职之后呢，就是23岁到26岁的时候去教会工作了。嗯，梵高你们应该有听过，他是有当过一段时间的那种教会的那种像类似于助教一样的哈，就是教员。但是据百度百科上说，因为出于对工作的过度热情被踢出教会，失业了。
失业啦。26岁的梵高失业啦。你像我们26岁的时候，24岁大学毕业，26岁要是读个研究生，可能研究生还没毕业。所以梵高26岁的时候已经工作将近8-9年了。说白了就是想法偏激，哎，有点懂哦。啊，哦吼，过度热情是啥？我这里又给你们埋了一个小坑。过度热情是啥？你们自己去看传记哈。我这里埋个小坑。对啊，非要当牧师。那失业的梵高去干嘛了呢？他去学习画画了。所以梵高26岁的时候才开始学习画画。来说一下，你们是什么时候开始来油画学习画画的？其实学习画画任何时候都不晚。你会发现很多就是年非常有名的、非常名声特别大的很多画家大师都是20岁以后学的画画，梵高就是其中一个，跟你的经历差不多。暴露年龄不说，暴露年龄，哎呀，这都被你们发现了。本来想做一个小的年纪调查的，哎，结果你们不说。看这里有个老师说自己是20岁喜欢的画画，我现在所看到都是梵高的一些作品哈，给你们欣赏一下。20岁喜欢画画，那你比梵高早了6年，幸福吧。那你看梵高26岁的时候开始正儿八经学画画，到他27岁自杀，整整10年的时间。但是他10年也多么的勤奋努力，你们知道吗？他一生画了864张油画，1037张素描，150张水彩，这加上来大概是2000多张画。2000多张画，你看他是画了10年，大概3000多个日子画了2000多张画。那我们有什么理由不努力？是不是特别的厉害？他之所以有这么高的成就，又何尝不是他勤奋的结果呢？是不是非常的勤奋？何尝不是因为他努力，他量的积累呢？我们学习呢，就是一定要勤奋一点。有句话什么，从小我们就说了，天才是99的汗水加1分的天赋，我们要努力一点，要加油。好，接下来我们所欣赏到的这个作品哈，这些作品就是我们梵高在每一个阶段的一些作品。在他32岁的时候就画了一张这张吃土豆的人，在32岁的时候他学习画画已经有几乎6年的时间了。在这个时间段里面，你在梵高的画面还看不到过多的色彩，画面没有那么多的颜色的运用，但是在后来他的创作里边就开始有了一些大量的颜色，有了很多好看的漂亮的作品。那像这张画是在他35岁的时候创作的，叫做阿尔的吊桥，以及他所创作的向日葵都是在同一年创作的。这个画是非常的非常的有名的，向日葵也是在这一年梵高割掉了他的自己的一个耳朵，把耳朵割掉了一小块。他为什么割掉耳朵呢？因为他跟他的好朋友吵架了，他的好朋友叫做梵高，不是，他的好朋友叫做高更，说错了哈，叫做高更。你像梵高其实是一个内心比较敏感，然后比较偏执，比较自我，比较偏激，所以导致了他会自残嘛，他会自残。所以他割掉耳朵的这一年，他还给自己画了一个肖像，把耳朵割掉了。梵高是特别喜欢画肖像的，画自己的肖像。同年创作了这一张画，割掉耳朵的那一年，创作了咱们今天要画的这张星空。你看，你知道这个背景之后，有没有感觉？就内心有一些小波动了。在割掉自己耳朵那一年，然后画了这个星空。这个星空还有一个名字叫做星月夜，就是星星、月亮、夜空，这个名字叫星月夜。
老师，我学习梵高。好的呀，欢迎大家学习。对呀，由艺术观点不同而引发的争吵跟他的好朋友，所以他们后面就绝交了。他非常伤心，也非常有一点点可能把就是把错误揽到自己身上嘛，觉得可能自己有一些不好的地方，反正有一点自责啊还是什么的，就把自己耳朵割掉了。在第二年37岁那一年，画了梵高生平最后一张作品《麦田》。在那一年，在麦田自杀了。这是梵高的平生，37岁。我在想啊，如果说梵高没有画画的话，是不是他对生活可能会更加丧失希望？其实从梵高后面的作品，你会感觉到他画面的色彩是非常浓烈，非常的热情的。是不是他心里会有一个小小的声音，就是说他也想热爱生活，他也想不那么压抑，他也想冲破一下，可是因为很多他的家庭，他的成长环境，他的感情等等诸多因素，让他最后选择结束自己的生命，有没有可能？因为抑郁症这个东西哈，它真的是一个有些人他是没办法自愈的一个疾病，他不是说我闲着没事我就得抑郁症了，其实不是这样的。你们知道在人类基因里边有一种人，有一个人群的基因里面是有一个东西叫做不易抑郁，就是不容易抑郁的基因，但是有一些人的基因他就可能没有这个东西，所以当你真的抑郁的时候，对生命对生活丧失希望的时候非常可怕的。我觉得在他结束学习画画的这10年，可能真的是画画救了他吧。所以画画，我觉得我看到梵高的作品，我会感觉到很强烈的热情，但是你去看他的传记，你会觉得是一个相对矛盾或者说固执偏执的一个人。你们一定要去看一下他的传记，他的传记是非常好找的，网上有很多的资料，包括有书籍，书籍里面会印刷着梵高一些不同时期的作品，我建议你们可以买一本。那当你了解过梵高他的生活他的经历之后，你就不会说那么难去理解说他为什么画这样的画，他的画为什么这么多笔触，有没有可能他的这么多笔触是他内心的小纠结，是他内心的迷茫跟徘徊彷徨，有没有可能？所以他用这种各种跳跃的笔触去表达了他内心的感受，然后由此创作出属于他自己的风格，是不是有可能的？我二期的超那个油画学院里边就有一个学员，也是属于梵高型的这种学生，他的作品真的非常让人感觉到情绪的，就是属于天才型的吧，也是。好，当你看到这张画的时候，所以我建议大家哈，一定要去了解一下他的平生。就是你是吗？梵高一生贫苦潦倒，真的是你啊，张丁文。我希望你加油，希望画画能对你有好的积极的影响，能够陪伴你走完你接下来的日子，就不要像梵高这样子走到这一步。其实生活有很多美好的，比如说你遇到了这么好的油画，遇到了我这样的老师，呵呵，是不是？而且你看梵高他一生穷困潦倒，可是他是过世之后受到了世人的追捧，百年之后，如果说他再坚持一下呢，他再坚持一下，可能活到像莫奈一样，活到个70-80岁，你像毕加索一样，有熬到了那个年纪，说不定就能够有春暖花开柳暗花明的那么一天，是不是有可能的？但是可惜就是英年早逝。那你们如果说你们对于梵高的这样的人生啊，这样的传记感兴趣的话，一定要去看一下哦。想要去看一下的话，敲个一，
我推荐大家去看一下梵高的电影或者说梵高的传记。你像这一些的话，我在网上有搜了一下，比如说这些都是记录梵高的作品。今天画画，今天会画画，但是因为我们今天的课题是临摹，临摹的话是一定是有方法的。如果你的临摹方法道路这条路是走错了，其实临摹没有意义，知道了不？爱画入骨髓，我要跟大家多聊一聊，就是说我们为什么要临摹呀，是吧？怎么临呀？它肯定是有原因的。这是我公开课第一次教大家临摹，所以废话会有点多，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梵高的电影跟传记。好了，一定要去了解画家平生，欣赏他的作品，这是第一点，在临摹。第二点呢，是要研究画家的绘画风格跟构图。就刚刚说，你根据他的平生，你就知道梵高喜欢画什么样的东西，他的用色是怎么样的，构图是有什么好处，你要去学会观察。你像我们今天所画的星空，来看一下我们今天所画的这个星空。这个星空的话，它是用了一个非常非常流动型或者跳跃型的运笔，非常短的碎的线条来表现这种夜空。那你会看到这张画的时候，你会感觉这个天空就在动起来了，就动此打此，动此打此。这个星空你会感觉它有在运动，它就像一个浩瀚的宇宙一样，有很多小的星体啊、星球啊发光运动，还会有一些小小的房子和一些各个方向摇坠的这种树的话，应该叫做这种树是叫做柏树还是杉树啊？我不知道这个树叫什么，我发现就是欧洲啊，然后国外那边就很多那种这种好看的树，我不知道这个树叫什么，反正我挺喜欢的啊。然后它的构图的话呢，会有一个主的月亮和一些辅的小星空或者小星球，以及它一些波浪起伏的山脉跟它的小山村。整个构图的话，天空占画面的三分之二。三分大概是一个一比三的构图，在画面的左侧，在黄金分割线上，六比四的黄金分割线上有两三棵树，所以它这个构图就形成了一个横向跟纵向空间。我们可以看一下一个这样的横向的跟竖向的纵向空间，其实它的树的位置，它的所安放的位置是一个黄金分割线，四比六的黄金分割线，你看它是在这儿正中心。那它这种构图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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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稳的哈。你看这个，我说这个横向纵向还有构图比例，是不是感觉哎，好像有一点点这个方法或者说小套路，你就能看得懂了，有吗？那我能观察到这些之后，待会儿对于我画画构图啊起型，我就有了一个大的方向，这是我们要去看它。接着呢，我们就要来分析画家的绘画步骤。像我刚刚所说的，我们先涂一个蓝色，然后在蓝色上面去画笔触是肯定不对的，这个方法是非常不对的。你像梵高也是，他的画风会是属于咱们的直接画法，早期的话他跟印象派也会有一些挂钩，所以像这种画法，你但凡对美术史有过了解跟研究，或者说对于印象派呀，对于直接画法有过了解的，你们就知道我们传统意义上的，像刚刚我们所看到的铺大底色，铺大底色然后再去刷小细节，这种技法肯定是不对的。那我们因为这张图是非常高清的素材，非常高清，你们在放大图片的时候，你就会看到笔触之间有很多小空隙，这些小空隙把画布的底色露出来了，所以整个画面就是由单纯的线条组成的，由一条一条的
颜色的线条，他没有说先给他铺一个大的底色然后再去画这种小的线，他不是这样的，整个画面就像一团麻线一样，一笔一笔的用一笔一笔的这种线条去积累下来的。你们看，通过你去分析这个画的细节，是不是这个思路是对的？是的话敲一个六。你由这个研究绘画的它的这个细节，你就能倒推出它的绘画步骤，绘画步骤能够知道了，那你在画的时候就能够尽可能的接近咱们的临摹作品。这个是我们一定要去思考的，如果你不去思考这个东西，其实画画是没有意义的。好，那么你们那有没有好奇，如果我是梵高，我是先画这个树我还是先画天空？觉得先画树的话敲一，觉得先画天空的话敲二。你是先画树呢还是先画天空呢？我总得有个先后关系对不对？我还是先画月亮，你总得有个先后关系嘛。哎，有人说先画天空，有人说先画树，那我们来分析一下，我们不说是不是，看细节，看天空跟这个树所衔接的地方。那你们看一下，你看天空跟树的颜色，是天空的颜色盖在树上面，还是树的颜色盖在天空的上面？是天空的颜色盖在了树的上面的话敲一，是树的颜色运笔盖在了天空的上面的话敲二。你看这个细节，这就是能够倒推出是先画树还是先画天空。很明显呀，你看天空的颜色笔触，它有是盖在了它的这个树的笔迹上面的，所以应该是先画的树然后再画的天空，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这就是跟于我们有经验有过绘画经验的人你就知道，假如说我要先画天空，那等于是说我要先把这个，你看比如说我用横向笔触把这个天空画出来，那这种很碎的横向笔触，我是不是没办法把这个树的轮廓留得这么干净利落？几乎是做不到的，对不对？几乎做不到。所以这个效果最大的可能是先画了树再画了天空。那我们这个天空跟树好，咱们梵高的这个画它是属于一种填鸭，就是填鸭式的上色，我的天空跟树的颜色是没有重合的。但是在有一些老师可能教你的话，他不会给你去反推这些过程，他可能是把天空这么画完之后，然后就不管这么多，在天空上面直接画树，看到没有，就天空上直接画树，在天空上画树，那这种方法就是错的。你这个方法所临摹出来的这个作品，它是没有抓住梵高的这个星空的精髓的。你们说是不是呢？觉得是的话敲一个九。它这种笔触，它这种树跟天空的关系，它都是分开画的，但是你如果不讲究这些细节，你不去分析，你不去推敲，你不去分析，你不去推敲，那临摹有什么意义？所以很多画家早年临摹的厉害的都是很牛的了。之前我上课的时候还给大家说过那个故事，那个巧取豪夺的故事，还有包括巧取豪夺就是我们那个画家米芾嘛，他就早年老是去，他喜欢很多好的作品嘛，他就借过来，别人有人家有名画他借过来，然后自己仿成了盗版，仿成盗版之后把那个盗版还给别人。但是米芾也是历史上很出名的画家，所以叫做巧偷豪夺。豪夺呢是因为别人有那个好的画，然后他就想跟别人换，然后别人不换给他，他就用生命要挟。巧取豪夺的这个成语就是从这里来的。还有你们知道画家张大千吗？画家张大千早年仿名家名妓也是一把好手。
就是因为他具备了这种临摹的思维，具备了这种倒退的思维，所以就能够让他抓住很多画家的精髓跟他的风格，或者说他的特点，这样子你就能够运用到自己的画上，你就能够从中吸取精华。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呢？细不细呢？临摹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对啊，如果你的临摹临得好，即使是假的它也值钱。所以像这样的作品，你们这个风景临摹的好是吧，你就比一般的临摹就要厉害很多。那我们基本上就能定下来，树肯定是先画的，那我待会儿可能就是会从树开始，然后从它的小山村。那我们小山村，因为它小山村你看很多这种树象运笔跟天空的关系，你就会发现它都是先把竖向运笔画完了再画横向运笔的，这样子竖向运笔它表现的会稍微的明确，或者说表现的稍微的快一些。像这样的作品是画的很快的哈，直接画法是画的非常快的。好，由此我们就分析了它的一个绘画步骤，先画什么再画什么，怎么运笔怎么上色，心里有没有有一个小小的小小的这个设想的？有的话敲一个一，理论知识说一个小时不为多哈，毕竟临摹作品很重要，临摹作品它的思路它的方法是非常重要的，学会了今天的这个临摹，我相信在未来大家临摹大师作品的时候，你就不会像以前一样看到什么画什么，你可能会去看看他的传记，了解一下他的平生，然后放大观察一下他的运笔，然后看一下他的这些结构，了解一下他的用色。好，看完他的这个绘画步骤研究了之后，那我们就要开始呢把他的颜色也进行一下研究。他颜色上面有一些什么样的变化呢？颜色上面有些什么样的变化？那我现在就给大家把颜色调出来。靠近月亮的地方颜色会浅一点点，然后整个左上角的颜色是天空最深的，再包括它整个下面的山窗，就是山庄，然后它的山脉颜色都会深一些，这都是一些颜色深色。你看它的用色，从整个左边往右边推，是不是颜色是一个由深到浅的一个这样子的渐变，是不是？所以你看我的颜色，我可能就是一直由深到浅，由深到浅，慢慢添加，慢慢添加，这样过来的，添加了由深到浅，慢慢添加过来的，它的颜色变化，这你心里要有个底的哈。而且我今天为什么用这个画板没做底？这是我们的亚麻布，我是做了透明底，但是没有做成品布的底。好，了解这些之后，那我们就要开始画喽。今天因为这张画画的非常大，这张画是50×60的，是我有史以来画的最大的一张画。画的最大的一张画呢，那我就得我放不下，所以我这个画面是平的，是放在我的桌子上的。平常你们自己画油画板子的时候立起来，这样立起来会好一些。那我就要开始画咯。其实画这样的画是非常快的，因为它是要一次成型，不会反复的去细推。基本上我们上色呀还有调色都是一次成型的，别看一张这样的画，但是画起来相对是快的。那我们直接画法所用到的，你去观察啊，你去观察它的这个笔触，你就知道它的用的什么笔。这种笔触大概用的是朱中笔或者说是狼毫笔，你像羊毛笔啊或者尼龙笔啊，那些笔都太软了，做不到这种干脆爽快的这种运笔。那我你看我们现在就要画树了，树的位置如果你自己不是很确定的话，你就大概可以，你看比如说这个是我们1/4处对吧，看一下哦，4:6的关系，4:6其实就是3:2嘛，4:6不是4:6，4:6，在这个位置。好，在这个位置之后呢，我们大概定出来，你看它的数你心里有个底哈。你如果说你找不到的话，你就可以把大概这些位置给定出来，定出来之后就直接开始上色。那我们今天这个数呢，它本身是一个这种绿色，
我们就用黑色加蓝色再加黄色去调出这样的绿，不需要直接加绿的，直接加绿的话可能它的绿色就会有一点点有一点点显得没有那么的深，最后加一点点少量的翠绿色加黄色是可以调出绿色调的啊，像这些颜色，那这些颜色你注意哦，注意你在画的时候，你看我们在画的时候就是用这样的竖向运笔，而且用大号印的笔就好了。好，这个是它的。那我们再看一下，在画的时候呢，你的颜料用多一点，你看这个颜料少了，它就会比较的干涩。像梵高的绘画是非常能够表达情绪的，像是小朋友的涂鸦一样，边画就边调色，有一些深色的地方，你看这边右侧树的右侧这里就会有一些这种黑色的感觉，颜色要多用一点点，或者油要多一点点，要不颜色它就调不开。你在画的时候，它的造型你不需要跟素材图画的一模一样。我们这个直接画法呢，就有一点点像是说是在调色，在这个我们说的是在画板上进行调色的，在我们的这个画布上进行调色的，它的运笔方向往下往下这样子划拉运笔就好了，颜色也不需要涂得很满。所以其实像梵高的这样的画，它的造型功底也是需要有一些的哦，你要画得精准一点点，你看从下往上，从上往下这样子画，把它的树的轮廓有一些这种扭啊扭的细节，如果画的有些地方不是特别精准的，你就可以干嘛呢，后面用天空稍微的调整一下下，比如说我这个地方就画的不准，我到时候就会可能压一下下。好，甚至更加过分的是什么呢？更加过分的是你可以直接不调色去画，你看我蘸一笔翠绿，蘸一笔土黄，看到了吗？我们印象派画画其实很多时候就说是把画布当作调色盘，也是第一次看到这样子的绘画方式，或者第一次这样作画的话，敲个一，神奇不？觉得。所以咱们画像临梵高的作品哈，你前期工作，你前期要多思考多看，实际上你在操作的时候是很快的，可以不调色的，直接你看黑色，这里就直接用的黑色，甚至用一点点这种大红，像画梵高的作品啊，我们可以不用调色盘的，直接画也是可以的，是完全可行的。因为梵高的作品它是很大胆的，它的用色它的运笔是非常大胆的，你主要就是现在在画的时候要看一下什么呢，要看一下它很多的笔触，它的笔触每一个旋转方向，或者说它的这种结构方向还是会有点不一样，比如说在这儿它就会有一笔这种斜一点点的运笔，你要去看这个位置它的运笔是什么样的，可以稍微调一下颜色，但是不是绝对必须要调色的，可以不调色的，完全没有问题的。当然同样这样的画法也是非常费颜料的，所以咱们梵高穷困潦倒可能也是有原因的吧。好，像是这样子的作品呢，你不需要把它的画布上的颜色涂得特别均匀，或者说涂得到处非常涂满，甚至留一些缝隙都是没关系的，都是可以的，因为它这个画面确确实实本身就留有很多这样的缝隙，画面实实在在就存在这些细节，对不对？好，那我就速度稍微加快一点哦。有第一次看
看到画油画还能这样子画的吗？这才是最大可能，或者说最可能我们去研究跟接近当时梵高所绘画的一个步骤跟过程。你了解过艺术史啊，了解过他研究过他的绘画风格呀，或者说了解研究过他的作品，你大概你就能找到他的作画方式。我们这个方式是一个倒推的方式，画临摹主要就是倒推，你能够倒推的好，那你画画绝对也差不了的啊。我就是这个能力是从小具备的，感觉好像从小对于画画就有一种那种一看别人的画就知道怎么画的感觉，可能这就是我们大家所常说的天赋吧。我是特别小就开始画画了，我特别特别小的时候就开始画画了。顶上这个位置有点没画好，到时候用颜色压一下。没画好，没画准，因为笔画的有点大了，应该换一支小笔的。顶上这个位置我刚刚应该换一支小笔的，不应该用这么大的笔。先快速的把它的树这种结构画出来。画这样的画呢是非常治愈的，非常的放松。你们如果说心情不好的时候，需要宣泄的时候，可以临摹一下梵高或者莫奈的画，因为它这种画你不需要很吃力，也不需要特别费劲，你可以很轻松的临摹出个七八分像。这样子你在绘画过程中画画是解压的，你像这样子涂色有没有感觉就像我们看那种减压视频一样，感觉有一点点安逸哦，有吗？有这种感觉吗？有的话敲一。有这种感觉吗？土黄色，你看这种笔触，你可以有一些自己的想法，不需要跟素材图完全一模一样，有一些自己的想法是可以的。但是呢你会发现你会不停的在蘸取颜色，你不停的好像就是在蘸颜料蘸颜料，不停的蘸颜料蘸颜料，不停的蘸很多很多的颜料，而且非常的费颜料。这个画你看这个颜料经常颜料就没了，我这颜料就没了，你看我刚刚挤的颜料就没了。画梵高的画是比较费颜料的，你要是去线下的画室里面老师给你临摹梵高的画，那说明那个老师真的很舍得哈，很舍得颜料，很大方。原来填色书是这么来的，如果说一个画室可以让你画梵高的画，用这种比较接近作品的步骤去画梵高，那就说明这个老师真的很大方啦。直接画法的话呢，我们画这种风景一般来说是相对来说是费颜料的。对呀，非常费颜料。而且你像以前的画框哈，像我们这种画框，像我这个叫做这种布叫做亚麻布，亚麻布不刷底料是非常费颜料的。亚麻布不刷底料是非常费颜料的，这也是为什么你们现在用到的很多框它都是成品框，因为成品框确实没有那么费颜料。对啊，像是颜料堆上去的，像我们现在所画的每一笔可能都是梵高当时迷茫
彷徨的心情。对焦，帮我对一下焦，对焦又没了。好，用很多的各种扭啊扭的笔触，扭啊扭的笔触，把它的这个树给它画出来。用这个，梵高的画传递情绪，是的呀。等一下哈，我要调摄像头。你待会，你可能待会要多跑几次，因为我，哎呦，你的油头，眼睛这么看不见吗你？算了，我自己来调吧。哎呦，我的山羊老师，这个山羊老师真的，这个。眼睛看不见，这眼睛都快凑到镜头前面了，你就不能戴个眼镜吗？对啊，梵高的画面其实是有一些宣泄情绪的感觉，你看这个画面它还有橙色，所以你们在画梵高的临摹梵高的作品的时候，你不要就是说去临摹它每一根线，去临摹它每一个运笔，去临摹它每一个色块，你要去找到它那种宣泄情绪的感觉。如果你很刻意的去临摹每一根线和每一根运笔，那你画这个画你是痛苦的。你们说是不是？是的话敲一。你们说是很痛苦的，所以你只要找到它这种线条扭转的方向，颜色变化的规律。就可以啦，是不是这样子一听就哎有道理一些，有吗？找到他这种情绪的表达，线条的表达，不要老去想着跟他画的一模一样。画梵高的话，你就是一定要抓住这个核心。Cecilia 说，原来是成品部画的呀。怪不得今天看的画的不一样，怪不得有一点点像是还原了这个咱们梵高的现场的感觉，是不是？你看我的线条可能跟他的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我没有一根线条跟他几乎是一样的，可是这是我的临摹呀，就是我去向梵高致敬，用我的方式呀。你们去看一下梵高，他临摹过很多大师的作品。比如说他临摹过米勒，英国的一个画家，他临摹过米勒这个画家的作品。你去看他的画，虽然说临摹的也是大师的作品，可是他临摹的完全不是说会临摹的跟那个人一模一样。如果说你想要跟他临摹的一模一样，你那个真的是在做一个复刻画，你这是在画一个盗版，而不是说在画你自己。好，很快咱们这个树就画完啦。我这个地方行不准哈，行没画对，我待会要用蓝色去把它压一压。好，画完这些之后，我就要继续了。我要继续干嘛？我就要继续把这个旁边的树画了。好，有一些颜色又没了，我要挤一下。我每一次上课，我都是希望能找到不一样的角度，或者说能够把我的一些一二十年绘画的经验能够分享给大家，不想说是靠那种应试教育，比如说像是我们那种考前的教学方式去教大家画画，我觉得那样子的画画是没有意义的。听我的课，你也会能够感觉得到这一点。要不我们学习画画是为了什么呢？如果说老师只是看到一些表象的东西，没有想过它里面的内核，你就没有意义啊，是不？
因为我以前是吃过很多苦的。你像我以前，我最早临摹大师的作品，我临摹的是莫奈，然后我其实也是很痛苦的。我在临摹的时候，我压根就不知道怎么下手，完了之后我只是在抄他的运笔，在抄他的用色，在抄他的笔触，我根本没有想过说，哎呦，我要去研究一下他的画面是什么样的，我根本没有方向的，老师也没有教过我们。所以在我能够作为一个教育者的时候，我能做一个做教育的，我作为一个老师，作为一个教画画的老师的时候，我不希望你们去重蹈我的覆辙，我希望你们画画是快乐的，有方向的，有目的性的，这样子你画画的话，真正的才能对你的生活有一些更加积极向上的意义。好，这边的整个树它就是这样子往我们整个一个 S 型一样往下扭的。好，会有一些黑色，但是黑色不多，这里我是直接就用了一些翠绿色了，用翠绿色去画就好了。通过画画宣泄，这个是个死结，不可循环。那我建议大家除了临摹之外，好，还有一个临摹跟临摹配合使用的特别好用的学习方法，就是我临摹过梵高这张画之后，我其实可以在网上找一个类似的素材图，就我可以找一个那种类似的，有树，有天空，或者有星星，有夜景这样子的素材图，然后我干嘛呢，我进行二次创作，就是我从梵高这里所画面所学习到的运笔啊，所学习到的这些知识，我可以自己再创作一次，我自己去写生，我自己去试着把我所学到的这些知识能够化为己有，能够把它运用出来，换一个树，换一个天空，或者说换一个不一样的，但是又雷同，又有一点雷同，但是又不是完全一样的这种场景，去把我今天所在临摹的画上所学到的这些技巧，尝试着在画面表现出来，这就是临摹更加上往上走一层的意义了。你们有尝试着这样子去做过的同学吗？有尝试着做过的话，敲个一哦，这个方法非常好用的。你们在画的时候呢，就可以不画我这么大啊。我之所以画这么大，因为我是希望我可以把它挂到我们办公室的墙上，然后我希望就是我有一天我会开一个画室，优画最近有在筹备一个线下画室，然后希望到时候能在线下画室把这个画挂出来，它是一张比较大的画，相对大一点点这个画。好，这是一些大的笔触，在画这个树的时候，我用到的几乎都是一些比较大笔触的运笔。大笔触的运笔之后，你看这个笔就有点大哈，这个是一个珠中笔，还会有一些小的细节，我就换小的笔了。等一下，我流苏还没画完，我要换一些小的笔。要开线下画室了，对啊，要开线下画室了，你要来吗？欢迎你们的到来哦。比如说这个是黑色，黑色可以干嘛？可以勾一下它的轮廓，可以勾一下它的轮廓线呀，把它的这些线条感做得更加足一些。这个是一支小号笔，欢迎大家来，欢迎大家来，我们到时候开了线下画室，欢迎你们来玩哈。线下画室大概应该会开在市中心一些吧，
但是你们来长沙玩就可以顺路过来，因为我们现在办公室在郊区，会远一点点，用一些这个相对来说细一点的笔去把它的这个树的层次感还有它的一些结构，你看这种结构表现出来，加了一点橙色跟红色，这是在画树的结构，颜料要多一点哦，这个颜料胆子大一点，要舍得一些，画画的时候就要把颜料当作是不是自己的颜料这么用。对，梵高的画其实你看似粗犷，看似简单，但是其实它画面的细节是很多的，你就说这么多个运笔，你光搓颜料都搓得很辛苦的，光搓颜料你都是搓得比较辛苦的，所以梵高的画面，梵高的运笔还是比较有耐心的，看似狂躁，但是又有迹可循。我今天的话呢，就不会特别往细的走，因为时间有限，我主要是给大家示范临摹它的方法。我相信通过这节课，回去大家去观察或者临摹的时候，你就不会那么迷茫了吧，就不会那么不知所云或者不知所踪一些，你就会找到一些方法。那我的目的就达到了。临摹最主要的就是方法，找到方法是最主要的，临摹最重要的是方法，找到临摹的方法是最关键的。你像我们VIP 班级每一期都会有向大师致敬，给临摹大师作品的这样子的课程，每一节课就是每一期都会安排这样的课程，就是因为这个临摹真的很重要的，向大师致敬是你在学习过程中进步非常快的方式方法。你好啊，学习嘛，无非就是一个方法问题，是一个方法论，我觉得应该是一个方法论。你的方法不对，有的时候你花了很多很多的时间，你也无济于事。但是如果你方法正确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好像能够很轻松的能够达到某一个状态，这就是你的方法正确之后。我不知道你们在学习中是否有像我有过同样的经验哈，因为我其实我没有自学过任何东西，我所有的技能都是专业学习的。比如说我学过游泳啊，网球啊，最近还有学了高尔夫啊，我全部都是找专业老师专业教练去学的，我就发现好像没有那么难，你基本上能够骗骗小白能够假装一下专业人士，还是能够蒙混过关的。还是可以蒙混过关的哈，还是要专业学习，但是钱肯定是要花一点。钱还是肯定要花的，不可能不花钱。好，因为我们不停的去画这些个细节哈，所以我们在画这个油画的时候呢，要注意你要多去把画面放大，你要放大画面，所以你临摹的时候要记住一定要找一个高清素材图，如果你的素材图不够高清的话，那你这个画画其实也没有什么用的啊。你的素材图一定要足够的高清，像我现在有一些用色，你看比如说它旁边这些红色，我就加一些大红色进来，大红色进来，你的画面一定要高清，不高清的话就没有意义。用笔，你们这么多人在听油画课，你们有买过颜料吗？有没有自己尝试过？或者你家里有丙烯颜料啊，有一些其他的颜料，你们都可以试着画一下哦。
梵高35岁一天忽然决定做画家，应该不是35岁吧？梵高37岁过世，26岁学画画。你确定是35岁吗？好，接着呢，我就要开始用黑色，黑色用完了，挤一点。如果梵高的话，你要往细的走，其实是可以画，还画可以画蛮久的，可以画很久。但是我是给大家示范一个这种绘画步骤啊，我就没有画那么细。我的摄像头又不行了，等一下，让它自己反应一下。今天摄像头有一点点老是出现问题。啊，我今天的电脑真的好难用啊，不停的卡死，不停的卡死。你放到前面来吧。啊？不行，他你看他不停的卡死，这个调摄像头的他也卡死，就是你一调他就卡死。把摄像头插到前面来，可能会更好一点。嗯，就这样吧。我换一个镜头吧。我换一个镜头，等一下。我换这个镜头算了。这个镜头怎么那么大呀？等一下，我换了一个镜头。没有电脑，我电脑是这样的，就是在搬家的时候它有点磕坏了，所以我现在电脑的机箱都是散开的，好惨的。这画也太大了吧，我镜头的我画面放不下我的画。哦，勉勉强放下了，放下了。好，自动曝光关了。要去看这些小细节哦。我这个的话把画面一放大了又有点挡画面，不放大的我自己又看不见。所以作为教学而言，像这样子的选材其实没有那么的适合，但是何奈为了让大家有更好的学习方式，所以我还是用了这张素材图。感觉好有耐心的样子，是很有耐心。然后我这个光线有一点点太亮了哈，现在暂时就先不调。不买电脑意外险，电脑有意外险这种东西吗？你告诉我，有意外险这种东西吗？我读书少，你不要骗我好不好？你觉得我有那么好欺骗吗？你是不是觉得我太好欺骗了？你是不是觉得我太善良了？搓颜料怼上去，搓颜料怼上去，去画它不同的结构。好呀，这么多人关注了我呀！哎呀，谢谢你们给面子呀。这个小房子我不怎么看得清，所以我把画面放大一下吧。我不怎么看得清这些小房子，素材太小了，我把画面放大一下，把这些小房子找一下位置。小房子画起来的话呢，也应该是简单的。
找小房子，先用黑色把它的一些这种小房子分区域分块去化了。你们感觉颜色不是特别好上色的话，你们加一点点油啊，加一点点调和油啊，或者说是这个调和媒介松节油啊，你看这样子调上去它这个颜色就好明显一些。好，这是一个我在画它的小的结构房子。首先是中间这个位置有一个小房盖，小房子颜料稍微少了都画不上去。这里有一个房子，我们就一个一个的画。你像这种画真的就有一点像是小朋友画画的感觉了，有没有感觉有一种像是在看小朋友画画的感觉？有吗？白色加土黄，然后加橙色，再加蓝色，调出一个相对这种浅的或者说紫调，紫灰的调，加紫色还要。这样子竖向把这个房子的屋檐画了。画了之后又加紫色调，紫色调，然后加普蓝，这种蓝色，加普蓝，又一条一条的加深。那你的这个运笔啊，还有涂色放松一点点，不需要画的面面俱到，或者说一模一样，不需要的。这个不用过程图应该。这个不用过程图。调不同的颜色，一笔一笔的这样子涂上去。家里有油画颜料的可以试一下。油画是一个你一旦尝试了你就会爱上它的画种，你会感觉你会非常的想要天天画它。然后油画呢它又非常的讨人喜欢，你油画你稍微画一下挂在家里你非常好看的，挂在家里很好看哦。我其实还是有点舍不得用颜料，所以我的这个颜色老是有一点好像不怎么好上去一样，还是因为我太吝啬了，颜料上的不够，颜料堆的往上堆的不够。对，国画也是哦，毕竟像国画呀油画呀都是我们比较主流的画种的，算是我们文化传承里边很重要的画种的。所以像这些画种的话你肯定它很有它很厉害的地方呀，对不对？它不可能平白无故就这么受到了这么多人的喜欢呀，或者说受到了这么多个时间朝代的追捧啊，肯定是有原因的，所以都是很好的画种。他的房子很多都会有一个这种像是黑色的这种轮廓一样。因为我这个摄像头换了一个摄像头有点泛白啊，这种深色感觉有点深不下去。你像画莫奈的话呢，如果家里有小朋友的，你可以尝试一下跟小朋友一起画这张作品，是非常好玩的。刚临摹向日葵想着怎么勾线，这里就学了是吧？所以我是觉得梵高画画其实真的很单纯，他看到的东西他
他把他用他最直观的感受表现出来还是比较的单纯的。你们家里有小朋友的吗？有小朋友的话可以尝试着试一下哦，跟小朋友一起画画这些小房子，像这些表达的方式是很质朴的，或者说是非常的简单的，小朋友也能学会的。让小朋友各种颜料你都不需要调色，你让他看到什么颜色你就往上面画什么颜色。小朋友都是天生的艺术家。咱们有没有同学是从很小的时候就发现自己喜欢画画或者有画画上面的天赋的？有吗？像我的话就是属于这种，很小我就发现画画这个东西对于我来说好像有一点点简单哦，就打小就觉得咦，画画真的很好玩，好像很喜欢。好，这里拿一坨柠檬黄，点一下它的万家灯火橙色，点一下万家灯火明的感觉。像今天给大家教的这种绘画方式哈，相对是简单的，所以完全零基础也可以尝试着画的，很简单的。但是油画的其他的类型画起来就会难一点点，比如说你要学那个像我们上一个礼拜画的玫瑰花呀，上一个礼拜画的玫瑰花，还有上上周有画的这个风景花海，那这些都会稍微的难一点点。我们油画课呢是一个终身制，每年开一期，每一期你都可以免费学，只要以后油画在一天哈，油画在一天，每年都会开一次，你会有大把的时间来进行学习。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加入进来。这个房子是自由创作吗？你会有一点点参考，有一点点参考它的这个房子的结构，也可以带一点点自己的创作。因为我们太过细的画的话呢，就是说像我们素材那样画的那么细，时间就会有一点点不够，我们会带着一点点自己的意愿去进行创作。好，这个是它的教堂，这里有一个教堂，梵高的教堂还要画了蛮多次的。如果没有这个颜色的画框，可以在白框上面铺色。没有这个颜色的画框要先干什么？我开始教大家了。假如你没有这个颜色的画框，你要先干嘛？如果你要想画的像有梵高的这种画面的风格的话，没有这个画框，你要干嘛？你要先干嘛？还记得吗？你要先干嘛？你要先给它做一个底，这个底的话是什么样的呢？你要给它做一个这种，做一个油画底哈，就是做一个这种棕褐色的油画底。你要给它做一个底才可以。如果是你没有画框的，没这种画框的话，一般画这种画还是要用这种画框了。好，它的这个上面有一个非常尖的一个塔，非常尖。房子歪一点啊，正一点其实都没关系的。这个房子的颜色呢，教堂，这里应该是教堂，教堂的话就会加了一些白色，白色有加蓝色去画的。
我先是把它这个它的墙的颜色画了，然后再去画它的黑色轮廓。去画它的黑色轮廓。这是它的门。这个笔有一点点太大了，我要换一支笔。棕褐色不是铺这个底色吗？是棕褐色啊，对啊，没错啊，就是那种深一点点的，尽量把它的底色去给它，底色给它尽可能的表现出来，就是说我这个房子是有一个底色调的。像画风景画在表达上其实是比较的大方的。你们看这样子画是不是就快一些呢？好，我这里就边看边画，要画很多小细节，边看边画。比如说这里是一坨红色的屋顶，我估计哈，梵高这样画应该比我的画的我大小应该还可能还要大一些哈。我没有去查它的大小，我来查一下这张画的大小，因为我感觉它这种笔触就我画这么大还有一点点紧凑，我要现场查一下它这张画的大小。让我找到我的浏览器，哎，我的浏览器呢？我好像找不到我的这个浏览器，好像打不开呀。我的电脑没有浏览器吗？我现在这么惨了吗？已经都是，我看一下我有没有浏览器。一二三，看图王，我电脑居然没有浏览器啊，崩溃。来，你们帮我查一下这张画有多大，梵高的星空这张画有多大。这是什么人间疾苦啊，我的电脑居然没有浏览器。帮我查一下，辛苦大家帮我查一下。好，这种不同的笔触，我就要开始去画它的各种笔触了。各种这样的弧形的笔触，你看这种弧形的笔触，这里有一个又是一扇暖暖的黄色光线的窗户。72×97，我就说这画比我大吧，我就感觉我这个，因为我感觉我这个画这个笔触大小画的有点吃力，将近比我大了。你看我是50×60，大了1/2。哎呀，难怪真的梵高穷，画这么大的画这么费颜料，这也得是个富家子弟才画得起啊。因为以前古代颜料比我们现在颜料还要贵，你们知道吗？颜料是非常昂贵的，因为古时候的颜料大部分都是那种矿物质颜料，你就比如说宝石蓝，它就是宝石，可能就是宝石研制而成的。真的有点贵，我这个画面泛白，唉，今天这个设备上的我崩溃，每次想调颜色的时候这个画面就卡死。我看一下我能不能调一下颜色，
第一次感觉我这个电脑这么难用，可能搬到新环境还是需要一个适应期吧，我的电脑需要再适应一下。稍等一下，我调一下颜色，我这颜色有点不精准，不准，画面泛白，画一个黑的上去它都是白的，你说它得有多难受。我画一个黑色上去它居然是白的，你知道吗？就是那种灰色，浅灰色，颜色太不准了。这样才算正常一点。所以啊，咱们这张画你想画的像梵高一样好的话，你就得画大，要不你小笔根本表现不出来。好，这里是一些弧形运笔，各种蓝色，蓝色上面盖着深绿色。好，这种蓝色你看在我这就是用的比较大胆了，它会把它的这个树的轮廓留出来，树的话颜色很黑，还可以用黑色强调在这。好，因为这种各个方向笔触哈，运笔还是有一点点区分了，所以你会感觉得到它的笔触感非常强烈。要有造型能力，你画小房子这种一般小朋友都画得了的，你就不要那么去拘谨，就那么的有压力，就觉得哎呀我一定要画得很准啊或者怎么样，你不要有这种太过于这样子的想法，你要有这种想法的话就很可能压力会很大，然后就会画得很拘谨。你像我的话就没有那么拘谨，我就画得随意一点点啊。看到什么颜色你就大胆的把这些颜色用上来。今天我们主要学习到的是什么？今天主要是学习到如何去分析画面的步骤，如何去临摹一张作品，如何让你的临摹能够让为你所用。只有你学会这些了，你的油画才能画得好。这上面还有很多的，你看这种各种各样的笔触，这种笔触可能就会有一些流出一些底下的浅色，那流出来就流出来呀，没有关系啊。而且在画这些颜色的时候，为了速度快一点，你可以更加大笔，或者说先把这种颜色画了，就是先画一层，然后再画一层。先画一层再画一层，好，然后再把浅色调相对浅的颜色调出来去填补，这样子去画，速度就会加快。你要用我们完全基本还原梵高的这个绘画的方法的话呢，其实你们就是一定要用这种有底色的哈，一定要用有底色的，有这种有底色的画面，有底色的画布，没有底色的画布的话是没有办法那么高度还原的，尤其是你想画成那种白色调的话就更不好看了。这个画非常的费颜料，
你们如果说不想这么浪费颜料的话呢，就尽量不要选这张画，这张画非常费颜料。你们如果说是不想这么费颜料的，你可以临摹梵高其他的画，他其他的画没有这么费颜料的。他这个星宫，他梵高越是到后期的作品，他的用色越大胆，尺幅也非常的大，就越费颜料一些。那么你们想，有一些人在网上去买一些这种名作哈，就是说买这种画可能就一两百块钱一张，我可以百分百告诉你，这个画它一般来说都不是纯粹的油画颜料画的，或者说它是打印画，就把这个画用打印机打印出一个框架之后，然后油画颜料稍微在上面抹两笔，看着上面有油画的肌理，但是实际上它是一张打印画。因为你正儿八经这样子去画一张画的话，是非常的需要颜料的。今天素材内容有点多，要画到十点钟。今天这个素材内容有点多，画不完的话我下一次就不会画了啊，画不完就画不完了。因为临摹嘛，临摹的话方法主要是方法，像我该示范的该讲解的都是这些知识，然后你们自己私底下去画的，你即使我不给你画完你也会画，对不对？是不是？是的话敲一。学习也要讲究方法，讲究步骤嘛，更加高的提高效率。如果说是这个是我一张写生的作品，因为写生作品我可能不画完你们就不会画，我没有给你们完整示范你们就不会画，那我可能还是要把它完全画完，是不是？我可能还是要负责任的完全画完。可是像是这样子的临摹画的话，其实没必要说完全给大家画完的，你只要知道这个方法了，知道这个步骤了，知道我怎么去找这个方法，我刚刚给大家说的去看他的这个瓶身啊，看他的这个传记呀，然后再去研究，通过画面细节放大去研究他的风格呀。我给大家推荐一个艺术网站，这个艺术网站叫做美术网，在里面有很多作品，就是画家的这种作品，它是高清的。你有这种，只有这种高清的素材，你才能够画的比较的精准一点。给大家推荐这个网站去找这样的素材，这种高清的素材才能够让你更好的研究这个作品。当然有同学经济条件好的哈，你还可以飞到欧洲去博物馆里面去看。你像在有一些有博物馆的一些国家还真的是很幸福的，因为它可以现场临。现场临是什么概念啊？你就在这个原画下面支个椅子，支个板子，支个画架，你就在那画，你说得有多幸福呀。那这就比我们研究就更加好哈。你像我们研究可能还研究都没有那么好，没有那么精准。你们知道为什么我对梵高的这样的画有独到的见解吗？我不是在网上查的资料，是因为我看过梵高的原作，我看过真迹。嘿嘿嘿，羡不羡慕？你想，对于艺术追求比较高一些的同学，有一些好的画展一定要记得去看，一定要多去看画展。这个绷布的时候反面绷可以吗？这种布是没有正反的，我们这种布，这个布好，不是绷完就直接用的，这种布是要做，我上面有刷了胶的，刷了乳白胶的。以前古时候他们是用的那种动物胶，比如说兔胶，用兔胶来进行刷底的。我这个里面刷的是这个乳白胶，我是刷了胶的，我不是说咱不是什么都不用就画的好，因为什么都不弄的话它就会漏油。漏油是怎么回事呢？漏油就会让你的这个画面油会反到背面去，然后颜色会失去光泽。油画颜料漏油它就会让画面失去光泽。好，把这边也画了。高清网站再说一遍，高清网站叫做美术网。好，这边的应该这里的话，我觉得它可能是一个这种小小的小树虫，所以它是一个这种圆圈，转圆圈的运笔。
我把这坨颜色啊，这坨黄色跟这坨绿色我调多一点，待会直接蘸着用就好了。我把它调多一点，调的多一些，直接蘸着用。这颜色有点太艳丽了，再加一点绿色。这个颜色真的要非常的敢用颜色，不敢用颜色的话，就是不敢用颜色，这个效果就出不来的。你看弧形运笔，先是一块一块的，好，这边的话就是这样子转的，各种方向转，颜料不多，它画上去笔就会很干枯。你们喜欢，像是你们喜欢这种梵高这样子风格的画啊，喜欢这种风格的画的同学，你就买颜料，你就买大支的。我用的是50毫升的，50毫升的话，你要画这样的话，你就经不起几次画的，经不起几次就没了。你要是喜欢画这样的画的话呢，你就可以买那个170毫升的，170毫升的话，它颜料多一些，经得起你造一些。你像我们这个颜料都少了，它颜色就上不上去。好，加深色，我开始再加深了。这种圆圈的运笔，像这种画一定要大，它这个画你画的大，这个笔触它才显得小，因为这种笔触它就注定了你小笔画不了的，知道吧？你颜料想要涂上去好看，你小笔是绝对画不出来的，一定要用。一画上去就是很大的一个笔触，一个很大的笔触就很需要颜料，特别需要颜料堆积。一般来说，我们像是这种梵高的作品是大量需要颜料的，它比莫奈的话可能更需要颜料一些。莫奈的话呢，就是那种搓搓搓搓搓，它的用量颜料用量没有这么大。梵高的画以稀为贵，梵高的画也不是特别稀吧，你看他有800多张油画呢，1000多张素描呢，算是一个很高产的画家了。好，然后远处的这个山，它就是这种横向运笔，是这种蓝色里面加什么，加一点白色，蓝色里面加一点白色，这样子去画。它是颜色，很多颜色，它其实它画颜色没有说刻意说我一定要把这个颜色调得很精准，它可能是说你看我这边沾到什么颜色我就先画着呗，是吧？画完之后我总得填一个颜色，你看画完深色我这里就填一个浅色，就不需要说特别小心翼翼的把每一个颜色都画得特别精准。像这样子的画面的话是比较放松的，你要去找这个感觉。颜料少就涂不满，所以颜料一定要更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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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颜料，更多的颜料，我要很多的颜料。我平常上课不会画这么大的画哈，平常上课不会画这么大的画，画之所以画这么大的画，是因为这个颜色，除了我自己想要挂在家里之外，哈，挂在画室之外，就是这个料子的框，我只有这一个了，我只有一个这种大框子了。画画这个东西它是没有好坏的，每一个人的绘画语言不能用好坏来去表达或者去说。好，那我们现在就把这个树跟房子的部分示范的差不多了，这部分示范的差不多了，然后我再挑一个月亮给大家示范好不好，再挑一个月亮给大家示范，我们就下课啦。
挑一个月亮给大家示范一下，我们就下课了。那这样子一点点推是很久都画不完的了。今天画两个小时估计都有点难，因为我这个画画的很大。画和笔形成了鲜明的对比。画完要放大群，哎，其实我都有点没有信心能不能画完，是因为我最近真的太忙了，我还有一张那个，我马上明天就要上抄写时刻嘛，抄写时有一个背景，我本来想说五一假期的时候去画，结果发现五一假期我太忙了，五一假期我忙得不可开交，那个画我都没画完，因为画画真的是需要时间的积累的，需要时间的沉淀的。然后因为我是做教学工作的嘛，教学工作的话很多时候我画画就有一点点没有那么的，没办法那么的受我控制。我作为一个教育工作者，我最需要做的事情就是让我的学生能够学得好，画得好，所以只要你们这一点能做到，这一点能达到，我就是牺牲一些我自己的作品都没什么问题。我毕竟选择了教育事业这一行，我没有去选择当一个画家，我选择的是教育事业，所以有的时候就是我这个时间真的没办法合理安排过来，尤其是我现在上着油画课，上着抄写时，然后还要上着这个水彩人物课，我的事情真的太多了。好就好在油画课是终身制，一年只开一次，所以也还能够应付得过来。要是油画后期开小课的话，哦，那就完蛋了哈，那我什么都不用干，每天就只用上课了。油画呢有很多的画种跟风格，比如说抄写实油画呀，古典油画呀，直接画法的油画呀，还有油画静物啊，油画风景啊，油画肖像啊，然后各种各种的油画。所以油画你想完全的掌握还是需要一些时间积累的。就是因为我知道油画学起来有点麻烦，或者说有一点点辛苦，所以我才会把这个课这么安排。对啊，搬家公司只管自己搬，收拾还要自己收拾呀。好，这个月亮的颜色是饱和度最高的，用了柠檬黄，柠檬黄里面加了一点点的橙色，加了一点点的橙色。好，我在月亮的上面还加了少量少量的白色。你看月亮就是很多这种小笔触，那个月亮的颜料我就比树的颜料甚至用的更多，它的颜料堆积的更多。咱们这个油画课虽然学费是贵一点点哦，但是各顶各的是可以学得很好的，学习还是有保障一些的。好，旁边的这个颜色还要加白，白色不够，加了白色之后它有个冷暖的区别，冷暖的区别的话加一点点的蓝色，有一点点冷暖的区别。你这个旁边的颜色哈，就不能太过于就是说你直接白色加黄色不够的，一定还要加一些这种蓝色，让它色调冷一点点。再者呢就是这个月亮的颜色我还要颜色饱和度再暗一点点，所以加了一点点土黄。你看这有加了一点土黄，它这个月亮你会感觉，你看它的细节，它的颜料堆积是最多的，它的颜料堆积是最多的，有没有发现？有发现的话敲个一。
看一下，你们知道它为什么颜料堆积这么多吗？因为它颜料堆积不这么多，它这个颜色根本就显现不出来，就跟底下的颜色根本分不开，完全是分不开的，所以它必须得有这么多的颜料堆积它才能够完成。它这个下面应该是没有压颜色的，好，然后它的旁边的颜色就一定要加一点点蓝色，一定要加一点蓝色，你看加一点蓝色它有这种蓝青色的感觉，这种青绿色的感觉，它才能够把我们这个月亮的亮亮的感觉显现出来。所以你在看颜色的时候啊，这个画月亮，我月亮的颜色我是单独给你们讲的嘛，你画这个月亮的颜色的时候，你就一定要记住这个知识点。你月亮颜色如果你不加这种蓝色调，不加这种青绿的感觉，你这个月亮是画不出来的。好，顺着整个月亮轮廓走一圈，而且这个里面加了很多的很多的白色，要有很多的白色。这个位置它的运笔笔触非常的小，笔触是非常非常小的，然后颜色非常丰富，所以像月亮这个附近的颜色，它就是属于一个覆盖型的运笔，就不会像我们画树林啊、画树画草一样那么一笔一笔的画了，它这里是属于一个覆盖型的运笔。就是说你看我这个上色的时候，我可以把它上的满一点，然后旁边的那些其他颜色我再在上面覆盖其他那些浅色，先把旁边这些颜色都画了。什么叫做覆盖型运笔，我马上就给大家展示啊。你看这个颜料用的颜料之多，画圈圈，画圈圈，画圈圈。画了圈圈之后呢，像覆盖型的是怎么覆盖的呢？开始干嘛？开始白色加干净的这种蓝色调，甚至这种蓝紫色的感觉，加这种特别浅的蓝色调、紫色调哈，这种蓝色调、紫色调，调出这种特别干净的蓝色、紫色，又干嘛？又一层一层的加深，这样子覆盖。它是不是跟我们刚刚画树的感觉就不一样了？有没有这种感觉？有的话敲一，就跟画树的感觉不一样了。画树的感觉的话，画树，你看我们画这个画树的感觉是什么的？你看，示范一下哈，这里画树是这样的，是这样子空隙的运笔，好，然后填补，对不对？对的话敲一。然后这里的话它是颜色盖颜色，是不是的？它是这样颜色盖颜色呢，颜色盖颜色，对不对？对的话敲一。为什么要这样画哈？因为它这个黄色调它的覆盖能力太弱了，你不这样子画的话它颜色上不上去的，覆盖能力太弱了，只有这个月亮这个地方它的方法是这样的。然后它是属于一个提白的方法。什么叫提白呢？我是说的是周围是提白的，就是它周围的这个天空的颜色，你看周围开始慢慢的就是颜色，首先是画一圈哈，就这样子一圈一圈的画。它这个蓝色里面要多多少少去加一些些个紫色，它这个蓝色的饱和度是比较的强的，或者说是那种蓝紫色。比如说我们先这样子哈，把颜色加深一点这一个圈。好，然后再去提亮，拿个蓝色
下白色提亮，好，在上面盖一层，这就是提亮了。用这种提亮的方法慢慢的把这个圈这样画出来。这样子一步一步去画的。好，提亮又可以加重。那它蓝色区域的天空呢，它就没有像这个月亮一样，就说是颜料覆盖的很厚。它蓝色区域的地方跟我们这个山的这个画法是差不多的。给大家局部示范了一下这些技巧。所以呢，你们画完这个之后哈，那我们基本上其实第三步要画什么呢？其实第三步是要画这些星星，它应该是画完星星之后最后去铺的这个月亮的天空的颜色。画完月亮画星星，把月亮星星全部画完之后，最后就是去画它的天空。我们通过这种方法哈，就是我们技法上的分析解析，你们有没有感觉好像这张画的步骤你就非常明确了？有老师教，有老师带，还是跟自己闷着头去临摹一张画，感觉不一样一些吧？感觉不一样一些的话，敲一个一。任何东西哈，学习任何东西，尤其是专业性越强的东西，你肯定是找专业的人学，专业的人办专业的事会好一些。所以呢，你们就要尽快加入到我的油画的专业班级，因为马上下个月就开课了，这一期还有十个都没有了，只有九个名额了啊！再不加进来，再等一等就要等到明年了。我们油画上课是很实在的，我踏踏实实教学，我也真真诚诚的给你介绍课程，从来不会打着免费教学的幌子，然后说免费教学的幌子，一个劲的打广告推进你学画画。我是希望我不论是你有没有交钱，有没有来油画学习，我是希望你是真正爱画画的，因为我也是真的爱画画的。我觉得真正爱画画的人始终会走到一起的，真正有一个兴趣爱好的，一个这样的共同兴趣爱好，我们始终会走到一起的。所以来油画，听过油画的课之后，你迟学早学反正是得学的。还不如趁早下定决心。6月14号，大概在这个月中旬材料就能到位了。我最近为了忙这个画材，我也是每一次上油画课，这个画材就会让我一两周睡不着觉。因为我们油画课，我每一年现招只招50个人，所以我每次给你们准备画材就只能进50份，你知道吧？但是50份你去进货，人家压根就不进给你。所以为了那点价格给大家压低一些些，让大家便宜点，就是想着法的跟那些经销商呀或者代理商呀扯皮呀。太难了。有同学说，那为什么就是你一定要去谈画材，为什么非得就是我去谈呢？就是因为你像这种画材的东西，你买这么多笔，这么多颜料，这么多框，你一个一个去选，多浪费时间呀，多揪心呀，对不对？那你还不如专业的事给专业的人做。所以油画材料这个活是真的是一个费力不讨好的事情，但是每一次一想到你们上课有一个人能够给你们准备好这个准备好那个，我就觉得很开心。我是属于哪种人呢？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种人哈。比如说我特别想要一个东西，就是可能我特别想要一个包，比如说我特别喜欢一个包哈，就可能那个包很贵，然后我自己舍不得买，但是我会把这种期待跟兴奋感就是转移给其他人，
就如果说我特别喜欢一个东西，我自己舍不得的时候，但是我身边要是有人生日啊，要是有人或者说要送礼物，我就会把我自己觉得我最美好的那个东西我送给他，然后他能够拿到那个东西，他开心我就开心了。你们有没有跟我是一种类型的人？有的话敲个一。我就是典型的这样的性格。所以每一次虽然苦一点累一点都非常开心呢。因为油画材料每一次又超重，打包呢那个盒子又巨大，打包又很辛苦，然后四五十套材料，人家画材商根本就不想跟你谈，所以我就要厚着脸皮去谈。那我应该是那个 我开心你就开心的人。我开心你就开心。好，那这个的话呢，就是把这个小星星都定一下位。这些小星星，你看这些星星，它里面不是那种特别纯的颜色，它是那种灰灰的颜色，它是那种灰灰的调调，它颜色不会很纯的，但是它也会很好看。然后就把这些小星星挨个画出来，小星星挨个画出来之后呢，就开始去画星河了。就开始去画这种，比如说我们这一头开始啊，这一头开始这种横向的笔触了，你就可以大胆的去画了，这种横向的笔触。因为我这个颜料真的有点少，舍不得用，所以它上去有点费劲。我给大家把这个月星，这个叫做什么星月夜星空的这个步骤给大家全部的理了一遍，自己要记得去尝试哦。你要有水粉颜料的你也可以尝试一下，有其实有这个水彩颜料的你也可以尝试一下，可能水彩跟水粉画出来的质感就更不一样一些，但是方法跟步骤是一样的，用色也是一样的。这一团黑怎么看出来是柏树？我也看不出来哈，所以我说可能是吧。尤其是家里有小朋友的，跟他一起玩吧。小朋友就是要玩，画画就是玩一样的，让他边玩边感受一下艺术的这种艺术的趣味性，很有意思的。你们看这样子画起来是不是就快了？它的笔触感是这么来的哦，慢慢的提亮，你看提亮提亮，一笔一笔的一笔一笔的，然后就跟着它整个这样子的一个这种一个这样子的结构，跟着它整个一个这样的弧形结构，这样这样这样，把这个位置大概定一下哈，这个位置大概定一下，它的这个变化，这个位置大概定一下，就这种拧起来的区域。对呀，这个水粉也会很适合。好啦，那我们今天的这个绘画步骤就给大家示范完了。今天的课呢，会跟我们平常的写生课还是不一样的。因为不同的绘画风格跟不同的画种都是有不同的方法的。我现在给你们看一下我们这个一期的时候学习的这个临摹的这个作品，一期二期临摹的作品，他们的每一张画哈，它的风格呀，包括它的技法，会有一点点微妙的区别，不是每一个都是一模一样的，就是因为有很多这种小的变化。所以我们需要针对性的去学习。给你们看一下，
看第一个茉莉小妖，茉莉小妖今天还好，也好像在我们这是一期有临摹了梵高的作品。这是我们一期 VIP 的学员画的作品，这是茉莉小妖的临摹的，也是梵高。那这个临摹的这个画呢，就会简单一些，就没有我们今天的这么琐碎。因为你看它最碎的笔触就是花上面的，它整个背景跟它的桌面还是相对简单一些的，是不是呀？笔触要更大一些，对不对？那这种是属于入门的时候你去学会简单一些。今天的这个的话还是会有一些繁琐，因为星空你看是莫奈大概26岁的时候画的，莫奈越是往后期走他的风格越成熟，其实难度系数也会大一些，难度系数肯定会大一些的。后面我们还临摹了一个，我刚刚说的是莫奈吗？我说应该是梵高吧，说错了吧，我刚刚怎么感觉我好像说的莫奈，梵高哈，这个画的是莫奈，你看这个画的是莫奈的画。然后这个画的时候呢，我就给他进行了作业指导，我们这个茉莉小妖改完之后的画面是这样子的。改完之后的话呢，就会更加的完整一些。为什么经常说会推荐大家专业学习啊？会推荐大家要系统学习，因为有的时候虽然说公开课你也能听得懂，你也学得会，是吧？但是你进步是非常非常非常缓慢的，甚至说有的时候几乎是没进步的。这个时候如果说有一个专业人士在你旁边提点一下，指导一下，那你可能你的进步就是突飞猛进的。玲珑呢是跟我们小影的关系非常好，这是我们玲珑的这个同学，然后我们这是二期临摹的也是印象派的一张作品，这个是我们莫奈的话跟梵高的风格是完全有点不一样的，用色呀还是有一些不一样。这是我们油画二期的第一张作业，画的都可好了。油画三期马上就要上课了哈，我们的三期群也已经建立好了。现在是群里面除去我们老师有1、2、3、4、5、6、7、8、9、10、11，除去11个老师之外，我们现在学习群里面有43个学员了。哦，那就只有7个名额了。我们只有7个名额了哈，就是确定是50个人。如果说你想加入进来的话，就要抓紧了。因为油画呢是终身制，所以你进来的话呢，就可以免费观看以前的所有的录播，以及可以免费学习以后每一年开一期的这个课程。像我们三期油画有一些同学努力的，他就可能已经是在看视频，在完成一些作品了。有好几个同学跟我最近画了很多画，比如说我们的淼淼啊，还有清章呀，这些同学最近给我看作业都看的特别多，私底下画了很多好看的画，特别棒哈，值得表扬。你也想进，欢迎你。但是学油画呢，你还是要看看你的荷包，看看你的钱包鼓不鼓，再考虑学不学习。因为我觉得学习是很重要的，虽然说学习也是一个投资，也以后也可能把它能够用画画来挣钱，但是如果你现在饭都吃不起，你还是先挣钱，先吃饭，吃饱饭了才来满足你的精神需求，好吗？画画其实陶冶情操呀，然后修身养性，有的时候也是需要物质基础的，像非得像我们梵高一样穷困潦倒的话，还是我不推荐哈，我是不推荐的。我觉得物质基础决定上层那个什么上层建设。当然
然学习油画喜欢油画的人一般也不穷哈，一般条件都还不错，所以你们班上的同学都是土豪。都是土豪呀。好啦，最后的七个名额我就看这一个月谁能够加入进来，然后错过了我们就又要等到明年咯。最近的话这一个月我可能还会上2到3次油画的公开课，你们有没有什么想画的告诉我，来我来看一下，有想画的可以告诉我，我下一次可以安排。今天这一次下一次课我就不会画了哈，今天给大家解析了一下我们画梵高然后临摹这样子的经典名画的方法。画一束花，喜欢花是吗？喜欢花我可以来一束花，没问题。我最近好就是有在思考，因为你们做问卷调查嘛，你们好多学员想要说喜欢油画风景油画花卉，因为我们油画课的话呢终身制的课程就会比较的丰满一些。丰满这个词用的准吗？你像比如说我们3期2期的课程安排都会教了很多全门类的作品，这个是我们3期的招生海报嘛，然后这个课程表上，咱们这个课程表上我给大家看一下哈，我们是也是向大师致敬，会有今天的这节课不会画星空是画其他的，有风景名画的临摹，然后再到风景写生，再到花卉临摹，然后再到光影处理，再到静物练习，静物写生，画面的虚实处理，冷暖色调的处理，还有一些组合静物，然后我们3期的一个1/3的侧重点，不算，应该是1/2的侧重点，就是画人物。前面1-2期都没有重点教过人物，所以这一期我要重点教一下大家人物，包括后面这张长期的超写实创作也有可能会画人物哈，但是也不一定。来点中世纪风格的也可以的呀。最后的话还是古典油画，古典油画这个画种是非常值钱的一个画种，非常非常值钱。因为这个画种的话呢，现在网上教学或者老师会这个技法的人不多，而且愿意教的人也不多，这个技法有点难，但是非常值钱。这个技法你在网上看一下教古典油画的有多贵你就知道了。完了之后每一年上一期课，为了满足一下我们其他小可爱的热爱学习的心，所以我可能在明年上半年会开一些小课。小课的话呢，就比如说只上风景，只上花卉，只上人物。那这些小课呢，可能价位的话可能就是在2-3千比较便宜，但是你们超写实班级的学员全部可以免费学免费学免费学，开不开心，激不激动？开心吧。然后我今天在给我们夏天老师还有唐唐老师，就我们招生部的老师讨论这个事情哈，还有跟教职这边讨论这个事情的时候，然后他们说哇塞，这油画课也太值钱了吧，这也太赚了吧，以后会开这么多。那可不好，这可是 VIP 的终身制呢，那必须得满足你们。因为其实我觉得我自己本人就觉得一直觉得油画课的学费有点贵，但是不贵的话呢，我的就会是完全是亏的，我是亏本的。因为我们材料的画材呀，我的上课的经验啊，用料都是非常非常需要钱的，而且我自己学画画也花了很多钱，就是说付出跟得到不成正比，我还是。但是我收这么多那么贵的学费，肯定我还是要让你们物超所值嘛，让你们觉得一定要赚到，一定要赚到，不能亏，不能亏了你们。所以我就更加多付出一些课程，让你们有所回报。现在因为油画做的越来越大了，然后学生基数也越来越大了，慢慢的想要跟我们学习的人也越来越多了，所以有的时候我们也没办法，
希望大家能够理解哈。我们真的不是说想要挣多少钱，今年只是说有一些薄利能够支撑我们的正常运转，我们就很开心了。这样我们有利润了，优化就会一直生存下去。如果真的优化长续持续一两年没有利润的话，那就倒闭了，真的就倒闭了。因为我们也要生存嘛，我不可能说我一直一辈子去免费做公益这个事情，希望大家能够理解。我们现在你看一个月有28，我们有28个人，然后学费一个月也就是20到30万，所有的课程加在一起，你看我们平均一个人一个月10000块钱左右，真的没有太多钱挣。这实实在在透明的可以跟大家聊的，我们只是有一些小的薄利，然后我们做了有5-6年了，才买了一个楼，大概利润有100-200万，平均每年就是挣个，我数学不好，挣个40来万，30-40万。你作为一个企业，这么多人，其实它不是很挣钱的，但是我们很开心去做这个事情，我们可以靠这个东西维持我们的收入，让我们做这个自己喜欢的事情，把自己最喜欢的事情作为事业在做，我们很开心的。所以我也希望大家能够理解，为什么我们不会免费公益去做，还是需要有一些资金收入，也是有原因的。我每次都会说一下这个事情，因为我觉得大家都是讲道理的，应该能够理解我们的不容易，也能够让优化这么好的机构长久的在这个社会上去生存跟立足，是需要你们的支持的。那我们回馈你们，然后回报你们最好的就是更好的课，更好的教学，更好的课研，更好的老师。好啦，我走啦，拜拜，欢迎你们的加入哦。VIP 多少钱？多少钱？你去找一下客服老师咨询一下，因为我之前在课堂上说了多少钱，吃过亏，我就不在课堂上说钱。为什么呢？早期优化创立的时候，那个时候就我跟珊珊老师两个人，我们就属于是一人吃饱全家不饿，所以学费就很便宜。那个时候是199、299、399，一个基础课才199块钱10节课，一个套餐30节课才880块钱。那个是5-6年前，因为我们两个人嘛，你只要一个月，我们一个月就能够招到大概90个人，然后一个月就大概有几万，199嘛，199的话200块钱乘以90就1-2万块钱，然后除去所有的设备，我们创业的时候买了设备呀，买了这个东西啊，就是除去我们所有的投入，然后那个月我们大概就分了几千块钱，就每个人发工资，觉得好开心啊。学费很便宜，大家学得很开心。但后面因为你确确实实你学员越来越多嘛，然后你就服务就要精力就要越来越多。因为我们优化不是说我上完这一期我就不管你们了，你像我的号上一个号，我给你们看一下啊，就我的工作量给你们看一下，其实给大家多唠几句也没关系了，给你们看一下我的这个号。因为你们可能都是第一次，你们是第一次认识我，可是实际上我有很多的学生呀，我教学有5-6年了，是吧？我这么多学员积累在一起，服务肯定是比较，一个人肯定是服务不过来的，所以我们肯定要招人，招人的话我们就要养他们呀，是吧？我们就要发工资呀，要买社保，买五险一金啊，要放假，要有福利呀，对不对？那这些事情就会有开支啊，所以后面学费就慢慢涨了一些，因为我们招的人数还是那么多，没有扩招很多人，人数还是那么多，所以就需要发展，学费就水涨船高了，学费就贵起来了。但是我们是越来越好的，教学越来越好，你们看一下，看，这是我每天要工作的量，吓不吓人？吓人不？我还经常去这个群里，去这个群里聊一下，去那个群里活跃一下，然后还有很多私聊消息。这还只是我一个号，我有两个号，因为这个号已经满了，这个号
所以有的时候我忙起来的时候没有时间回消息，就是需要助教老师帮我回复一下的。这就是我为什么不在课堂上说写学费，因为我怕说了学费就以后可能四年之后十年之后再听到这个课，然后你过来问学费，就好像说我好像在骗人，好像怎么样一样，我觉得这样不大好。但是我们的学费绝对不是最贵的，绝对是线上教育你绝对不是最贵的，因为我们并不是最挣钱的，但是我们也绝对不是最低的，因为学费太低我们服务肯定跟不上，我们每天要看作业指导，我们每天要看作业，每天要服务这么多学员，我一天只有有限的时间分给有限的人，是吧？所以我们肯定不是最便宜的，我也希望大家能够理解，我们绝对是物有所值的，同等的价位里面我们绝对是教的最好的，要不我们也招不到这么多学生，要不到也不会有这么多爱我们的人。好啦，那我就走啦，拜拜，比心。喜欢我们的话就关注公众号，加我们的客服宝宝，也可以加我们刚刚唐唐老师发的 QQ 号联系他，或者微信号，期待我们在三期油画见面。下面两周还是会给大家带来油画课，可能还会带来一节这个画材的介绍课。拜拜，那我下一节课我就排花卉咯，排你们说想要看一束花卉，我下一节课就排花卉咯，拜拜。